进入市场第一个步骤就是要口罩戴好，接下来要量额温。血压跟体温。36.2。市场防疫不止如此，北市市场处派人力轮早晚班支援入口管制。南门市场一楼加二楼总计只剩下5个出入口，才上下午轮班制，从口罩到额温全面管制，没口罩、体温过高都不能进入。变出入上客户了、消费者还有业者会比较不方便一点，当然会有一点影响。可是为了防疫哈，我想我们摊商大家会忍耐一下是吧？有人把关真的差很大，从摊商到消费者，人人口罩戴好戴满。位在天母的市东市场，5个出入口支援人力第一天，市场处只有上午派出人力，下午民众进入市场，似乎还是无法全面控管，还是有人没戴口罩。因为现在非常时期，对啊，就互相一下这样子，大家都会觉得比较安全。但你可能有一点困难，你一个人力你要充足给我们啊，然后就是消费者的方便性，还有业者的影响，还有这个消防通道的问题啊。市场全面防疫，防疫就业人力也支援到位。南门市场、市东市场以及宁夏夜市率先上路，跨出市场夜市防疫的第一步。期待买卖双方、购物消费都能因此更加安心。记者朱家松、李婉婷台北报道。